那另外一个听众朋友们问的是小朋友的这个问题哦，这个小孩子其实也不是太小了，都15岁了哦，都半个大人了。他在讲说，每年这个时候呢，他的小孩都会一直不断的咳嗽哦，一咳就是咳好几个月。他在想说，这是不是慢性的支气管炎呐？怎么吃什么药都不好呢？那请问一下，我们的这个在中医的理念里面，这有没有什么特殊的状况可以给我们一些建议的？有啊，就是我每年都治疗这样的患者的。哦，对，因为他这个呢，就是季节性的，还是和这个就是他还是免疫系统的问题嘛。OK 就是对，那这个实际上中药治疗效果很好的。对，我不知道他说吃什么药都不见好，因为他可能试了中药，你比如说市场上有一些什么枇杷露啊，什么什么这个膏那个膏的啊。对，那它那个效果不好呢，因为就是说它成药呢，有时候它因为就是说从安全角度啊什么的，它可能就是剂量不够或者是不对症。对，但是我就是临床治疗呢，效果呢，一般的情况下，如果不是很严重的话呢，就只用中药就好了。但是如果是就是相对来说严重，像这个每年都有呢，我就是结合针灸加中药了。那15岁的孩子，应该他是可以接受的，就是反正有的人怕针，有的人怕药。那就是说，我们就是说，他能接受什么，我就给他用什么方法。但是针药结合是最好的。像这种，如果是每年都这样的，那最好在夏天呢，3伏天结合上3伏灸，是完全可以治愈的。因为我们每年都会治疗这样的患者。了解，可不可以跟我们的这个柳医师请教一下哦？像针灸这个东西呢，是几岁的小孩可以开始啊？有没有规定说10岁以上才可以针灸，还是说小 baby 其实也可以开始啦？那种2、3岁的，有没有一个这个规定呢？没有规定，实际上就是看到这个小孩子的接受程度，或者是家长的接受度。就是有的家长呢，他觉得心疼孩子，孩子哭他受不了那他不能给针。实际上呢，你比如说小孩，特别是那些就是自闭症的患者，那针灸效果很好的头皮针。对，但是呢，就是有的家长他舍不得，或者他觉得小朋友乱动啊，他有的小孩子很敏感，对，然后他这样的他不配合，主要是。但是如果是10岁，那这样的就是说他只要他完全是看他个人。比如说有一个女孩子，她哮喘啊，就是9岁一个小女孩，哮喘到什么时候不能上课，课都上不了了。那就是说她到纽约，听说纽约有一个好针灸师很好，去治疗3个月也没有效，最后没办法又回来，就到我这儿来了。那开始呢，她这个9岁的女孩子也是不配合，但是她妈妈真的是着急啊，然后她就最后答应，就是说扎一次完了就给她买小金鱼。这个小孩子就是女孩子喜欢小金鱼，结果呢实际上并不可怕，扎完了以后她这个女孩子才觉得没有那么痛了OK 然后就在这儿治疗了一段时间，后来上体育课跑步什么的都没问题，完全治愈。好的，这个所有的这个妈妈爸爸们哦，如果自己觉得这个看西医都没有用的话，不妨试试看我们的中医哦。再次感谢我们中医药学博士，我们的针灸师柳江华，谢谢。